大家好，我是一凡。今天我们来吃这个Z酱的大骨头泡面，还有这个是杂粮煎饼。看那个，先来一口大骨头。这块就是那个鸡骨，不是熬汤的那个骨，就跟羊蝎子那块肉是一样的。这个里边放的是那个剁椒酱。肉是真的香，这个吃的还有。还有骨髓，这个饼里边是剁椒酱，我加了那个辣条跟肠。好久没吃泡面了，这个真的香啊！这个煮的跟泡那个口感完全不一样。这块前面有一点肥的，
这肉就是大口吃了才香。这饼是真的好吃。它这个剁椒酱跟那个辣椒酱味儿不太一样。有一股鲜辣椒的感觉。还是得喝一口辣汤。吃个饼。里边都是红彤彤的。这样吃。今天这一餐真是碳水过瘾。好了，我们这期视频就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见。